还是等不到结尾。他曾说的无所谓，我怕一天一天被摧毁。等不到天黑，不敢凋谢的花蕾，绿叶在跟随，放开刺痛的滋味，今后不再怕天明。我想只是害怕清醒。自分の家だろ。あなたはどなたですか。サトシだよ。息子だよ。もしもし、入れてください。母さん、ここは病院だよ。うちはあっちだ。あった。誰ですか。放っといてください。母さん、帰ろう。はあ。高田さん。我是被爱情的种旋律勉强成愉快不能够假装快乐你心中有宽阔的天空但空气还稀薄曾经以为等待会改变什么你总会属于我但是最后时间证明了你只喜欢我你说我比较像你的好朋友
幸福，把你的心没有恶毒，即使我为你唱这歌，你也只能看见我哭了。你说我比较像大多数的时候，我们的生活都是辛苦的，但是父亲始终是努力的。因为一直以来，父亲总是有个希望，我们能够有间房子。父亲一定经历过比别人更多的努力，朝着他的希望前进。58岁的那一年，他出去找不到回家的路，今天洗的床单还没干，今天的